那发布会的时候，娜姐有说这次会和您联盟。嗯。然后这个联盟是真的在抢学员的时候真的会联盟吗？还是说？当然不会了，他可以骗杰伦小孩儿，他怎么骗得了我？这个我们两个要是结合，然后联盟，不知道我们这算什么人？他以前跟杰伦是姐弟联盟嘛，那我们两个算是姥姥联盟啊。我们这个，不过我觉得啦，其实我们这个在盲选过程之中好像争夺得很厉害，可是盲选过后呢，大家会有一些意见的交流，就是说，哎，你那个学员啊，其实啊，唱什么歌哈、啊，然后你可以参考一下，啊，然后，我记得，有这个，我觉得这些意见其实蛮宝贵的，会互相提意见。对，因为第一点，其实我们都在台上，啊，我们很清楚学员的状况，然后如果我们选了学员之后，那个角度会主观，然后他们客观的意见有时候真的可以参考。那发布会上您好像开玩笑说，主持人问你有没有想过夺冠的事、嗯、你说从来没有想过、嗯、是真的没有想过吗？夺冠当然是一件好事、啊、可是我认为这个以我的风格啊，音乐风格是比较没有那么大众的哈。那我很希望借着这个节目把我喜欢的一些音乐，也许不是这么多人知道的东西，把它推广出去，让大家知道，哦，原来这个音乐是这样，这个音乐是这样。那真正可以做大众化音乐的，其实那英很擅长嘛。他们这种女人的直觉有时候很灵敏，就觉得嗯，这有感觉了，不一定说得上来，他就是有那种市场性，有那种煽动性，那种大众化的音乐，有人做了，我也就不用去踩那一块了啊，而且也不是我擅长的，我只要做我擅长的事，万一哪一天他真的得了个第一，那我就说我运气好。不过我在歌坛这么多年，我也没有碰过运气好这件事情。就是从开始我做音乐，大家就觉得啊，音乐你的音乐怎么都这么奇奇怪怪的啊？慢慢啊，有人接受了，然后到现在有机会让更多人接受，我觉得这已经是我的幸运了。所以对于冠军这事，我是看得比较淡的。那有看到您在舞台上一直都是特别嗨、特别兴奋的一种状态、嗯、就包括其他导师表现出来有点累的时候、嗯、我看您偶尔还会拿起来手机玩一下。嗯，那生活当中也是一个就是随时都可以很嗨的人吗？生活里面我大部分的状况都还蛮好的，比如说我会在这个工作的时候，你知道，比如说开个会，这个会明明一个小时可以结束，然后可是因为有时你知道，找到这个工作伙伴很雷同的时候，这会可以延长两个小时、三个小时，因为中间都在打屁，然后运动也是很开心的。不过当然一定有低潮，一定有心情低落啦，有时候有一些这个疲倦的时候。不过一般人比较少看到，所以我的工作人员比较容易接收到我这个情绪，而现在这几年比以前好很多，因为以前这个情绪就是来的比较没有警讯，而且来的比较凶猛。现在我觉得到了一种状况了，我觉得没有什么事情比过日子重要，就是好好的工作，然后工作完好好的休息。那之前录制的时候也有学员爆料说您好事将近，然后这个当时是什么样的反应？是有点措手不及吗？没有，我也不知道，这因为现在市面上漂浮着各式各样的奇怪的，这个社会什么事都有可能，什么事都不奇怪。